周老师曾经也坐在台下听课，周老师不管听哪个老师的课我都会有收获，因为如果这个老师讲得好，我就学会了他哪个地方讲得好，下次我上台就可以用他的方法跟他讲的一样好。如果这个老师讲得不好，我就知道了，这样讲太烂了，下次我就会避免讲得这么烂。所以我不管听谁讲课都会有收获。前几天讲的都是教你怎么演说，今天要教你怎么听说。一个人坐在台下听课，不要把自己当成一个人在听课，你必须要分出三个视角，换句话讲就是用你的三个意识在听课。写上，第一个意识，你就是听众，叫听众意识。我就是一个听众，我就是个学员，此时此刻的我就是一个学员，此时此刻的我就是一个台下的客户。如果他这样讲我会不会爆？你们知道这个视角有多厉害吗？各位，很多人说了，老师我也听课了，但是我觉得我现在已经学不回东西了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说你为什么听课以后没有收获了？因为你坐在台下听课的时候，你把自己还当老师，你在用同行的视角在看这个老师，你肯定不会有收获。我说我坐在台下听课，首先我马上就会进入一个角色，进入一个视角，此时此刻的我不是老师，我是什么？学生。换句话讲，当我进入学生状态以后，他讲的课如果哪个点触动了我，我就知道了，下次我这样讲也能触动别人。北冥神功怎么出来的？独孤九剑怎么出来的？就这么出来的。来，写上第二个视角，演说家。你们知道我同时在台下听课，我把我自己当成一个听众，他哪里讲得好，哪里讲得不好，我全记下来，好的我学，不好的我把它避免。但是你知道吗，同时我还有第二个视角在听课，你们知道是什么视角吗？仿佛我已经上了那个老师的身，不是他在讲，是我在讲。当我上了他的身，进入他的视角以后，我完全知道了他为什么这么讲，他的思维逻辑是什么。写上一句话，学会触摸这个人的思维逻辑。在弟子班我讲过思维逻辑和思维路径的问题，当你研究完以后，你会发现穷人之所以穷，是因为穷人有一套穷人的思维逻辑，或者叫思维路径。富人为什么富？因为富人有一套属于他们自己的思维路径。今天的你什么都没有学，从今天开始你做的人生所有决策都不是你的这个脑袋做出来的，而是马云马化腾帮你做的决策。请问三年以后你会成为什么人？一定是马云马化腾这样的人。很多人说，老师啊，我的做决策怎么可能让马云马化腾帮我做呢？有没有可能？我触摸到了马云做决策的思维路径，我就能够用马云的思维路径来做我自己的决策。你们知道，当周老师是个穷人的时候，我做任何决策都不会问周文强你觉得应该怎么做，我会问如果是李嘉诚他会怎么做，如果是马云他会怎么做，如果是马化腾他会怎么做。你们知道吗，在座各位，周老师跟你们讲，一个老板必须要有时间独处，30分钟时间留给自己独处，或者叫静心打坐。乔布斯有一个禅修房，乔布斯在做大的决策的时候都是一个人坐在禅修房里。他请问他坐在禅修房里在干啥？在干啥？他说了，在链接高我，也对也不对。他在里面开会，知道在谁跟谁开会吗？